风吹过，树木不断晃动，下一秒一颗石块从天而降，落地摔成碎片。天降瓷砖雨实在非常吓人。民众听到巨大声响出来查看，立刻打110请求警方协助。现场拉起封锁线，就怕还会有更多瓷砖掉落。但这好像已经不是第一次。听到声音会怕，其实这次是最严重，这个好像就是只有一点点，可能这司机真的风大到就他已经老旧到没办法。大楼外下起瓷砖雨，发生在25号下午接近5点，台北市环河南路上。当时掉落位置是12楼的阳台外墙。监管处初步勘查后发现，疑似因为长期渗水，造成混凝土钢筋侵蚀，才会发生意外。但因为大楼本身结构有问题，暂时不会开罚，要求管委会限期改善。我们也立即找包商去把危险的部分清除掉了。后续我们当然会要求建物所有权人要做后续的维护管理，提报那个安全的相关的结构安全证明给监管处。